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伯。这期是一期开箱视频。前两天我订的雷蛇的宝可梦联名剑鼠组合终于到了。这次的设计元素不但有皮卡丘，还有我最喜欢的伊布全家。正好呢，借这次机会改造一下我的桌面。OK， 我们话不多说，先看这个无线鼠标。打开包装就能看到一只正在 wink 的皮卡丘。拿到手里最直观的感受就是非常的轻，这个重量对长时间打游戏的人非常的友好。这个皮卡丘尾部的充电底座还原的不错，再加上这个超大号的伊布全家鼠标垫，组合在一起的时候真的有那味儿了。然后是伊布当家的机械键盘，这个伊布绒毛的配色我很喜欢，在最右侧呢就能看见我们可爱的伊布，另外个别按键上还印有了精灵球的图案。透明的轴体外壳在暗光下显得特别的通透，键盘和鼠标都支持雷蛇的幻彩 RGB， 按键手感上体验下来还是挺舒服的。最后我们来说这个伊布全家的键盘腕托，整体材质和手感呢都非常好，上面印有呢伊布的8种进化形态，跟这个伊布键盘可以说是绝配了。最后我把它们放在一起，真的梦回小时候玩 GB 的时代。好了，这就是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